军公告确定明年开始薪水会调悬4%，这是蔡政府任内第3届甲军公告调薪水，到当时拢总调11.4%。另外，公立大学中研院的学术研究加级嘛调悬15%。若劳工的基本工资敢会对得起，即嘛是犹毋知。行政院议会确定通过军公告调薪案，明年调薪4%。行政院长陈建仁表示，考虑台湾经济成长率相对稳健，而且消费者物价指数成长幅度达到5%以上，才决定调薪，预估增加经费298亿。明年的1月1号起调整4%哦。那主要的考量因素包括我国的经济成长率哦，依照主计总处发布的那个预测值哦，大概今年的经济成长率最近有下修一点是2.04哦，但是相对于全球跟主要的经济体是比较稳健的。军公告最近6届调薪记录，民国90年、94年、100年、107年，拢敢调薪3%；111年调薪4%，当时创下调薪幅度的新高。这届比较办理，明年同款调薪4%，有73万人受惠。蔡总统任内3届调整，拢总调升11.4%。另外，为了强化聘请留任教研人员，公立大专院校助理教授以上学术研究加级，也甲中研院相当顶级人员专业加级，也调整15%，差不多2万人适用。有听到我们这样的一个声音，有做这样一个调整，但是距离我们讲的至少6%的部分，当然还有2%的一个差距啊，所以我们是表示遗憾的。这只是应该要回应我们这边的一个需求，只是说这个回应的力道、回应的强度不够我们所要的。专教总阁讲，调薪机制法制化的重要性，若是基本工资是毋是嘛对咧调整？行政院表示尊重审议委员的意见。另外，行政院决定7月开始调悬警勤加级15%，也正是消防海巡的比较，当伫行政程序阶段。记者综合报道。